I cannot buy my dollar, yeah. Hello, Jacker. Hello, Ellie T-shirt. Can you tell people where are we now? 我们刚刚在这里吃。哎，有人看到我们吗？ Money, can you help me to share the...this life to the, how to say, to the, yuck. 哦，我刚吃饱，对不起大家，因为我跟杰克呢，还有我们泰国的曼谷的朋友们，我们今天来吃这间，所以我们今天决定在外面直播大家，所以还没进来的大家，麻烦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先帮我们按赞，然后按留言。如果大家呢现在对于，因为我们今天来逛 Big C 嘛，所以如果大家对 Big C 的 shopping 有任何的想要知道的话呢，赶快号召你的亲朋好友，赶快进来这个直播，好不好？对，然后嗨，我看有些朋友进来了 ，Hello 阿峰 ，Hello 西妹妹 ，Hello 在香港的神奇台湾女子，嗨嗨，嗨西妹妹，说好想回家，阿峰。大家晚安，按赞。Hi LY, Hi Lin, Hi Hi。下礼拜也去 Big C， 很好，点赞了，谢谢。Hey 李以正，跟你讲一件事 ，Big C 已经进驻香港，他的前身是香港社运人士林先生创办的阿布泰，之后 Big C 收购。哇哦，阿布泰很有名哎。Hi Yao Shen Chen， 晚安。Hello Jack, Jack 马来文 ，Germany Jack 。Hello Jack， 大家先帮我按赞，按赞，感谢。我们现在在外面。啊，杰克阿峰 say 杰克奴 ，Hi 郭风水，嗨嗨。杰克现在在帮我分享我的直播到我们的。Hello Ellie 的 FB 上面，所以如果大家呢今天是朋友们不知道要去哪里按连结的话，也可以进到我的 FB 去分享这个连结哟。大家十月来曼谷好啊，跟我们说 Hi Kevin Lai 支持，谢谢谢谢。我们今天晚上吃这一间超好吃，我们现在在 Big C Egg 卖，如果大家呢就我们有点 tricky 啦，就是我们是买鸡汤，然后加 sake 进去，超好吃。Your accessory? You cannot go too far now. The voice is not correct. Now we are outside, so people cannot catch your voice. Mimi, accessory. Don't mind. Zoom in, 没带。Right. Oh.怎么样 ？You have 啊，杰克想要买那个安妮卡哈莱 Halloween hat。Yes。可爱，有可爱没？有挺可爱没 ？Halloween hat。Maybe in the Halloween party, I wear the chicken head. Oh, you have Halloween party? Mommy. You also have your 万圣节的 party. I do alone. What? He said, "一个人过 party." That's so sad. No friend, right? You want to show people, or we go Big C? For now. Okay, let's go. 等下还有没心情介绍。อะไรอะไร What you want to show people? This shop have ตุ๊ดไก่ อ๋อ ใช่ Chicken tail 这只这间店它的有鸡屁股烤鸡屁股超好吃 You call 鸡屁股 in your country 啊ตุ๊ดเธอ屁股给ไม่ but in your country call นะจะไทย屁股 You said ตุ๊ดเนาะ
This one made from here, this area. 这个说是鸡屁股。阿老也卖嘞。鸡屁股啊，这太晚了。好吃。好吃了。Yes, they barbecue with the salt. 跟盐一起做 barbecue. 这里是 Big C Egg 卖的 Big C. 我们之前常在这边拍片，大家应该都还蛮知道这一家。Big C. Maybe in Thailand we have Big A, Big B, and Big C.And then Big C. 两街倒了，所以才有 Big C. 那怎么叫 Big C? Maybe you have Big D. 没错，天天。啊 ，You selfie. Oh, you go to the. Oh, this is selfie 哦。这个给他乱按是吗？完全不知道大家刚刚讲了什么 ，Sorry.杰克看起来好瘦、哦，有吗 ？Dave Lee 说九月去曼谷超好看，大陆情人很友善，行人真的超友善的，鸡屁股。我跟他说他们的行人友善到什么程度好吗？他们行人友善到就是你可以有陌生人，你可能不会做 BTS， 都会有人过来问你说，哎，你要去哪里？然后他们就会帮你。这里就是我们常来的 Big C Egg Mai。其实 Big C 大家不要以为只有一间，它在泰国是连锁店，所以有超多地方都有 Big C。Ellie Jack 写拼起来 ，I be there on 8 November。哦 ，Vincent say 8 November will come 呢。这个我们常洗那个买洗手的泡泡。Hello Vincent， 杰克把相机给我了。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去抢周杰伦演唱会泰国站？哦，我没有办法抢，太难了那张票。哦，水，这是香皂，看一下香皂有没有新的。New Sea have new soap 没 ？Any new soap？This one 啊 ，This one makes a new soap， 这不是新的， oh. 这是旧的。对，现在大家杰克就觉得大家好像还好。哎，安妮可阿来啊，这好像新的。This one is called Naka Famous。哦，这个超好洗，我有跟你们推荐过吧 ？They do small for share, why not?No, no, 这是大的，这个超好洗，但是它现在价格已经涨到这个价格，超夸张，但很好洗，而且它还蛮硬的，所以不会很快融化。如果大家买这种手工皂，像这种的话 ，Madam Hang 啊，这个虽然你们可能觉得它是手工，但它超容易融化的，所以我觉得，要洗的话，我觉得可以就是建议这个。反正哎，你在泰国也不珍惜机会，呵呵，我昨天排队只花半小时就买了，不过可惜不连锁哦，因为我知道很多人都去抢，但我其实蛮想去的，但是后来就想说，哎，刚好有别的计划，所以我就没有去买了。哦，可爱 ，Protect 的痱子粉也不错，没错没错，这是杰克喜欢的。哎，很可爱，怎么会有？是卖安妮娜拉玛了，亚代啊 ！Happy Pikachu in Netherlands. I want to buy this. Happy Pikachu in Netherlands. 啊，菜，现在有皮卡丘的展，在荷兰有皮卡丘的展。啊，那颗孔金的孔崩啊，这是真的皮卡丘哎。哦，泰国制的，所以很便宜，但是真的哦，它不是假的。啊，你一颗孔金，哦，这也是真的 Pokemon。299，但因为泰国有娃娃工厂嘛，所以就很可爱。买一对吗？杰克不买给我，杰克抱起来好看。
ไม่นี่ Apple say you got น่ารักมากอ่ะ you have to buy อ่ะ I think you have to buy because it's small 这个说太少 Oh how about this This one is the same size 这是一样的尺寸耶 Oh my god 这个也太可爱了吧 This is same size Buy this one 地瓜This one shouldn't be this size, so. This one is too big. Yes, this is not fit. Oh, you're not buy this one, no? This one is match with this size. In Thailand, the hair is this one. Oh, Jacob said Thai word's hair is not good. Okay, that's right. That's right. This one is for party. Oh, this is party. Sorry, everyone. Do you have any fans?Big C 礼物抽奖可以啊，可以抽给帅哥。This one is automatic. They get from here, right? And then this machine do like this. 啊，杰克说这个是可以的。粉丝要不要抽这个？这个是泡泡，杰克说特别设计，就是它的那个东西可以下去。它的那个泡泡的那个洞，每次你按它就会再下去这个泡泡罐里面去补充。Money， you 听妮娜 ，you 听妮娜，哎 ，he don't need 对。啊，谢谢。蛇牌爽身粉同泰国28 whisky 我推荐，哈 whisky。One day I can do pen, yeah. 哦，哎，要粉丝抽奖要小心，可能是杰克的杰克的画作，他会画一张梵谷画给你们。哦，这一区很少逛，平常有台风要来很热是吗？哦 ，We should go to play this. 这个牌子，如果你们大家要在泰国打羽毛球的话 ，This one is too cheap.这个牌子哦、oh, ，is too cheap 哦。Yes。这个牌子基本上 ，I think normally people buy this brand 呢、啊。So maybe you have to buy like and then you get one。杰克说，这个价格太便宜了，要打赢别人的话要买4000块的。亚嘎。For you can use it。杰克说叫我用299了，有道理吗？这个人有道理吗？这个区我觉得大家应该很少逛，大家应该都往纪念品区那边。这边是儿童区，就是我们跟杰克来就只能逛一下儿童区这样子。哎，by the way， 蛇牌也有新的商品。哎，we should name them the 牛吗？牛跑的啊？某人过敏，某人过敏，过敏很严重，某人过敏。那一区就不去了，因为某人过敏，超扯这个人。哎 ，Hello Kitty 啊 ，This one。哎，这个可以减肥耶，这个也很可爱耶。And let people see your hatchung。有雅思啊，来 ，What you want to buy？ 这电蚊拍，泰国有电蚊拍哦，因为泰国蚊子也蛮多的。杰克说是要拿来打羽球的，很扯。Maybe it's for tennis 啊。杰克过敏，杰克过敏，过敏杰克。这一区就是有很多是这种香香，哎，这个很可爱，这是什么？什么夹、啊？我看一下哦。最近你知道 Icon Sam 有那个 Elsa 的展览吗？10月6号开始。10月5号，哎，对，10月5号还是10月6号开始，所以大家如果有来的话呢，可以去 Icon Sam 那边参一下展，是不错的哦，大家。Elsa， 这我还是不知道要干嘛。熊熊，对。In Taiwan, do you have this brand? Yes. 台湾有这个牌子吗 ？It's very long because of cat. They have 9 lives. 觉得说那个牌子。在很久，因为猫有9条命，好扯。
为什么无他散台湾买不到？无他散很有效，无他散好像有一些成分台湾不能有吧？泰国温室超凶，真的。For bacteria, we do the frog. The brand is the frog. Now they don't do anymore. 他说泰国很久之前是青蛙牌。Frog is very short life. 然后后来青蛙牌不做了，因为生命太短。They say the cat is called Wakanda. Yes, this cat is called Wakanda. That's why life is very long. 对，所以杰克说瓦干达的猫生命比较长。所以艾莎是什么 ？Elsa， 它这是一个展，就是可以跟小朋友应该蛮喜欢，就是有 Elsa 可以拍照。之后会跟大家更新，因为我要去，我觉得很有趣。然后肚子痛吃无他散有效，没错没错，就是凉凉的、啊，凉凉的。你算看嘞 ，two in one， 哦，一边脱水一边洗衣，哦，洗衣机，这一边洗衣。But this one cannot spin 啊 ，Oh， this one don't have another， so this one for cheap version。这是比较便宜的 version， 哦，它的盖子可以这样掀开。哦 ，I see， 哇，好，刚进来，大家跟大家说一下，我们现在在 Big C 的家具啊，或是什么有的没有的区域。这月三天连假有签，这月有三天连假有推荐去哪里玩吗？然后这个瓦干达 ，Are you sure？ 其实泰国本土品牌威士忌跟台湾相比，下次一定推荐去喝。我最近也觉得说威士忌的调酒还不错，泰国其实有很多 cocktail， 可以试试看鸡尾酒，然后威士忌当基底，我觉得还蛮不错的。还有白兰地。Legacy 这个品牌，泰国一定认识哦。谢谢你，心情不好听杰克说笑话就会很好。杰克就是冷面笑匠啊。这月有三天连假，建议去哪里玩吗？如果你要来泰国的话，因为只有三天连假，所以我推荐你就直接待在曼谷就好了。要不然你就交通就是会花很久的时间。但就是要看你想要玩室内还是室外，因为最近下雨嘛，雨季，所以。不建议在外面长时间待太久，天气比较难预测啦。杰克剪头发了吧？没错，杰克说这个很有趣，他买了。杰克剪头发了，没错。哦，今天如果买1300折100，没有很多，之前折的比较多，但是现在大家喜欢来 BC 买东西啦，所以就。比较少折扣。Yeah, I want to. Now have a lot of milk. 这种有跟大家介绍过，像这种牛奶就蛮多。I want to buy this one. 巧克力。It's called Kistashigo. Kistashigo. Pistachio. 开心果加上巧克力，这个超好喝，这有点像保酒乳啦。如果你们大家有喝过的话，重点是它是低乳糖不耐症也可以喝，这一个牌子我非常的喜欢，很好喝，而且主要是它有巧克力，看起来就很棒。你看它这个的话，这个就有些没有写哦，不，这个是 soy milk， almond 菜，这是 almond 就是杏仁，这也是杏仁，对。很好很好。今天没有什么车。好 ,OK, 带。听听米阿拉 Unit, 那边买。这个杰克很喜欢推荐大家买这个，这也是保酒乳，它也是熊熊的一种。熊熊冰沙。哦，他发现新商品啊！你看来 ，cat， 哦 ，cat milk，just like the bear 米啊，猛米吧，对，
哦，然后它里面有哦，这是哦，这是那种保酒乳，但是它也是那种罐头装的，但它有放不同的口味，像这个就是 cream soda 绿水的绿水味口味，然后它是这个是麦，这个是红水口味，哎，这两个我觉得只有泰国有，这两个大家记一下，这两个 fiber milk， fiber milk 哦。What do you mean for fiber milk? Yeah, fiber. So after you eat, you will want to poop. 哦，全哥说这里面有 fiber， 有纤维，所以你喝完就会想便便。我刚进来，请问这是哪间 Big C？ 这也是 Big C Egg 麦哦，伊卡麦。然后可以跟旁边大麻水混合吗？我觉得应该不会很好喝。谢谢艾莉，不客气。泰国饮料真的棒棒，真的真的真的棒棒。哦，最近航海王也是蛮红的，大家知道欧一西他们就很喜欢跟航海王搭配，但是重点他们家其实蛮甜的，你们要买的话记得要先看有没有无糖。狗木狗木，哦，这是橡胶果实，橡胶果实是绿茶 OK。 哦，这是杰克，杰克说要减肥的话，建议推荐买这个番茄汁。这个番茄汁，这个的最好喝，记得选蓝色。low sodium。蓝色是减盐。It's a tomato. Tomato 99%。99%的 tomato。99%。果汁。99%的番茄汁。Another 1%。It's a bug。另外的1% 是那个虫虫，99%。bug。啊 ，I see， 他已经把杰克一直说他已经把他的成分画在上面给你了，所以大家要买对哦。哦，有给翻奶啊？哦，杰克不知道他从哪里拿的。嗯，我旁边有啊，你可。Yes, this one is 98.4. 这是 98.4%. 98.4% 的巴勒，加上剩下 percent 的瓢虫。This is real life. Have bug inside. 有不精啊，普雷，杰克开始在鬼话。精哦，98% 的芒果，它是真的有果汁在里面，剩下2%，大家自己去想象。瓢虫成分。曼谷现在节目也是不是取消编号？比如说 W11， 没有，他没有取消编号，只是一般人不会去，我不会记，因为我们就直接念地名。因为你假设你今天问路的话，你如果问路问泰国人，他们是要看捷运图，他们才会知道你说的那个代号是在哪个站。因为像我的话，我也不记得。But you know, taste it will be a little bit different. 这个是椰子水。Because of that, has the heat. Before they put it inside, right? So the taste is a little bit strong. OK, 这椰子水，但大家喝这种罐装、瓶装，已经是这种保存装的椰子水，会口味不一样。因为什么你们知道吗？因为它在包放罐子之前呢，它会先煮过，煮过之后才会再放进来，它可以保存更久。所以你们大家喝这种罐子的，像这种啊，它的味道就跟新鲜的椰子不太一样。谢谢 Ellie， 艾嘎麦的 BC 以前去过好几次，因为我住在对面的 Beauty Hotel。 哦， Beauty Hotel 还不错，哎，刚买真的很好逛，而且人好少，它不会像 Central World 那边每次结账的时候很恐怖，哎，大排长龙，一直到11、12点，大家要买到关店，很恐怖。The best juice is apple with the grape. OK， 杰克说，如果你们要买这种果汁的话呢，最好的果汁是苹果加上葡萄。这样。You have to see have grape inside. 你要看图片，图片里面有。这个是葡萄，所以它就是混合这样子。所以你们知道它的虫虫理论是哪里来的？就告诉你说，里面可能有什么有的没的。
How about this? So this one have glasses inside. Oh. This one is for... Thank you for providing small tips. Don't be shy. Hi, Easy. Sorry, I didn't watch the cocktail. That's why. Oh, this one can be used for cheese wine. So they will put this picture. It's quite interesting. Now it's the season of the grape. You can drink grape juice, everyone. Hey, this one is pretty cool. You can buy it and just drink it. No, because it passed the heat. So tastes different. 哦，杰克说味道都会有一点不一样，因为它已经煮沸过了，所以味道都会不一样。Yeah. 所以 apple and grape, yeah. 哦，这个也是很棒的 apple and grape. High in the back. 这个小葡萄一定会，他说一定会藏在后面，因为苹果是主角。100% apple. 他说煮起来喝起来比原汁的还好喝，所以他推荐这个。很好，杰克，很好。I'm so proud of you. You are master of juice. 等一下会去楼上吗？可以看内衣。没有哦，他这边没有楼上，这边是那个 Agama， 也不是 Central World。哎 ，What is this？ 哎，我第一次看到，哎，蓝色的蓝水。啊，尼克 Blue Hawaii 哦，这是 Hawaii 哦。如果大家在外面买到。蓝色的果汁就是叫夏威夷，他们就是用这个。然后杰克喜欢绿水的，绿色的，因为绿色它在就是有那种有微微的哈密瓜那种感觉。泰国叫做在日本叫做哈密瓜苏打，但是在泰国这边是南桥南丁南发。啊，你可南阿来啊，南丹南发。哦，可南 blue Hawaii。哦，它就叫 Blue Hawaii， 里面有可能有一些水果香气这样子。This company is very rich. 然后杰克说这个公司非常有钱，他只卖了一个东西，就是像这种商品，他们赚爆。色素很重，对啊，如果你们大家在外面买那种粉红奶啊，或是红色的苏打，就是都是这个做的。然后这个就是绿色的，你们看绿色的有没有很绿？哎呦，好可怕啊！玻璃呢？我们家也有几瓶啦，杰克的，很棒，是不是？今天才这样开奖，没错。但是杰克没有买到他的号码。Today 阿峰 say today is Balatria， but you might ask， 杰克没有买到。谢谢纯如，纯如说很棒。这里其实还蛮好逛的，我很喜欢这边。看哦，这边是饮料区嘛，我们刚刚在这后面，这里全部都是饮料区，分得还蛮明确的，你不会逛得很乱。因为像我自己感觉，就是七龙那边啊，就是 Big C， 就大家常逛四面佛商圈那个 Big C， 我自己觉得逛得很乱，东西在哪里我都不太知道，然后人又多，所以我都喜欢到伊卡麦这一间。哦，他们在放那个耶，好威哦！我第一次看到，原来是这样放的。会不会撑起来，然后一箱一箱搬吗？这个是超长的鱿鱼丝。大家进来帮我按赞哦，感谢，先按赞再说，先按赞再发言。人很少，人很少。什么颜色的好喝？杰克喜欢喝绿色的。哦、OK， 跟大家解释一下椰子油这件事情，因为如果你们大家知道椰子油，它是真的非常好的油。然后这个椰子油为什么你们看到可能买到的时候你会觉得很像好恶心哦？为什么是长这个样子？ Yeah. 你们有看到吗？ Okay. 你们有看到吗？为什么长这样很像沉淀物，对不对？它其实是因为它遇到冷的， yeah. 就会结菜遇到冷它就会结成这样一块一块。但是遇到热的话，它可能才刚摆出来，所以遇到热的话就是长这样， yeah. 然后遇到冷就会长这样。Looks like virus, but you can eat. After put it outside, it's okay. 这个只要放外面，这个不能冰冰箱哦，你们绝对挤不出来。因为我有一次就用椰子油拌完意大利面，然后我就忘记我用椰子油拌，然后就放进冰箱，然后我再拿出来的时候，我想说，哎，为什么会黏住？后来想说啊，我是用那个椰子油。
现在没有微笑航空了，机票变得很贵哦。真的假的？现在都是太行对不对？很久没来，因为早睡。嗨，冉姐的风采已经按赞了，谢谢谢谢。下次就来这间，好，我也喜欢这间 Big C， 是吧？这间 Big C 很舒服，你们看这个人潮。你看现在几点？现在是这个时间，然后这么空，今天礼拜日哦。椰子油吗？没错，我刚刚那个是椰子油。请问 Ali 这间 Big C 在哪一个捷运站？哎，干嘛？它叫做 BTS EKK MAI， 它的拼音是这样子，伊卡麦站。这边的 Big C 非常好逛，很舒服啦。这一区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常来，但是这一区其实是算日本的富人区，还蛮这边还蛮多日本人住在这附近，日本韩国的人。EKKMAI 红小妹。EKKA。 哦 ，EKKAMAI。EKKAMAI。This one is very convenient. It's a spray. So before you cook, you do that. 这个是喷油的。I want to buy this.For fry easy, this one is too difficult. 这个是喷油嘛？去买 anic oil 咯 ，olive oil by spray, right？ 对，这种是喷的。这种很方便，我看很多大厨都这样子。This one is for salad. 哦，这个是沙拉用的，那这个应该就是煮饭的。This one should be only salad. I need stir fry here. Okay. You can buy. 那你滚油。这个有味道。This one 的话。Oh, okay. How do you know this one clean? Heavy, right? Oh, heavy. This is light. Okay. Oh, okay. 我买了这个，回去煮饭用喷的这样，这样我的锅子就不会那么油。不然我平常也是买这种，这种很好，因为它打开它的头其实是小小的，一个尖尖的这样子东西，然后你倒的时候它就会沿着那个尖尖出来，所以你不会倒太多。这个是盐巴。菜，这个 我跟大家介绍 ，You know last time this one also salt 呢、这个也是 salt。No, this one is bacon. Oh, it's bacon. Now we have a salt, have red salt. My name. Last time Angela, oh no, red pepper. I jumped die. Red pepper. That one is a black salt. Black salt is very stinky. Yeah, 不要买黑的黑盐巴。杰克说黑盐巴超臭。我们上次买了黑盐巴，觉得应该盐巴吃起来都一样，只是就是咸度到哪里，对吧？结果我们上次煮饭，然后加了一点盐巴，用黑盐巴之后，整锅然后就臭掉。Tastes like a kind of. 对，杰克说闻起来很像蛋，很像蛋坏掉。谢谢红小妹，红小妹，谢谢。对 ，E K K A M A I， 我有那一罐大蒜油的，大蒜味的油，气炸锅用。哦，对，气炸锅可以用哦。She might just say that one. Actually, it's correct. This one, if you use a stir fry, no, use a air fry, you need to spray a little bit, right? For not hang. Yeah. Wow, 谢谢西妹妹，很聪明耶。这是 Milo 美露，这是阿华田的 Coco。哎，这个也不错呢。Oh, this one is Coco 油呢。这个是比较苦味的，哎，这才50泰铢，这样特价。I want to buy this one. I want to buy this one. 它是白银。这个是很浓郁的阿华田，它其实你知道它不是巧克力，阿华田应该是麦。太多人，太多人。为什么？感知都被你们扫完，有听到？其实有一些观光客来这边逛。想知道这样太稳了，就不用自己带了。什么什么什么 ？Jeff， 你刚问了什么？迷你的 BB 霜还有卸妆水有，但是呢，那个会在 Seven Eleven 卖的比较多，会有一区是化妆 Seven Eleven 化妆品的柜子，然后那就是小包的。If you buy 199, you can get club for free. 哦，这个199免费。It's good quality. 他们很多这种赠品。Oh, may I want to buy this one? 对。Goodbye.冷高高199，然后现在特价135，199就有一个免费的这个。
maybe small, so we have to buy two big. 对。Eddie 昨天上一个摄影影片，刺绣包日本品牌，日本品便宜很多，俏套有便宜版啊，真的吗？我喜欢那个包哎，那我有机会再去日本买。谢谢月费，被你们扫完没有啦，才一个。好嘞。嗷嗷。I want chocolate and bear and berry. Chocolate you can add by yourself. You have the package already. I don't have. I gin 没了。苦啊。对。有很多，真的都是观光客，他们就会搜寻这个地方的彼此，但这个地方真的很好逛，不是我在讲，至少你知道这个人的空旷不多吧，是不是很舒服？ Hello 玉馨，没想到卸妆水化妆水也有小包的，有，但是它没有到卸妆水哦，卸妆水有小罐，但是它不是小包，小不是它的罐子大概是这样子的尺寸，也是日本牌子。不管你。Big C 有小罐的，好好买哦。Big C 也有吗？但是 Seven Eleven 会比较多，像什么化妆品啊、睫毛膏都有。All black， 黑色的。Luck. Can you check? How much you buy? 爽。水吗？黑色的。我们有时候都会这样看。漂亮。蓝色包装的。Oh, I want to buy this one. 那什么在卖？是谁？我每次买东西都会被杰克驳回。Oh my god, 现在人好多、哦。大家这个时间来的时候，就是这个人很多的状况，好讨厌。Hello Kitty.对 after he get the wine and then he become mom 我建议大家呢，这一间 Big C 好像11点关吧，还是12点关，所以大家可以大概10点再来，不然现在人真的也是蛮多，你也不能大肆的看，就是你知道吗，包场的感觉，如果你们想要享受包场的感觉的话呢，我是比较推荐可能晚上10点来，正品品质也很好吧，真的人太多了，就不好意思大家收音可能会听到很多人声，我以为人很少的，结果现在人感觉好多、哦、来这个杰哥喜欢那个安妮卡来、啊、哦，这是消防队，这是火神的眼泪，这里是玩具区，他们这边就会更新，小朋友应该蛮喜欢，小朋友更新玩具。哦，好，那是猛干呢。It's just fall down by itself. It's broken. Can you get another one? It's broken. 这个一样的哦。哦，这好像都是哎，所以你要放平的啦，你要放平的这样子。This one is innovation. 菜要放平 ，You have to put like this on the table like this. 啊，苏焕 ，You put like this. Oh yes. OK， 大家记得帮我点赞。我现在把猪有点把猪。把猪油有点流出来。This one is a light. 洗发精，等一下，洗发精小罐的 BC 屈臣氏忘了，应该要去恢复一下精。Can you see inside? 哦，菜，好酷哦，这是手电筒哎。This one is a. Look. 哦，好酷哦。要够远，这样，有看到吗？Hello， 晚上好。10点来包场很好逛，是吧？是吧？现在还没包场，可恶。
我家这边 BC 太大，没有特别或适合扫货。哎，真的吗？太在地。This one are there. You can choose the from here. 哦，你可以从这边选图案。哎，这个很有趣。Baby shop. Baby shop. Give me on this one. This is dino. This one. So you have to spin ah. Oh, you can choose ah. Try. You go can't hear me. Not try oh. This is innovation. 你看这个，这个小朋友。杰克小朋友，杰克小朋友 ，Baby Shark，Baby Shark， 刷刷刷刷刷 ，Baby Shark， 刷刷刷刷刷 ，Baby Shark， 刷刷刷刷刷 ，Baby， 哎，没练了 ，Baby Shark， 妈咪 ，Shark， 刷刷刷刷刷 ，Baby， 杰克很认真哎，哎。This one dino. This is cute, na. This one is for cartoon. This is 卡通的耶 This is a real copyright, na. It's real, na. From. It, yeah. 仿哦，这是真的，它不是仿冒的，它不是假卡通，它是有请版权的。哎，这个玩具也太神奇了吧！所以这也是哦，如果你有 Marvel 的话 ，I have to find Batman. Yeah. 啊，好酷哦！Can I buy one? Okay, which one you want to buy? Disney, yeah. Maybe you buy. Yeah, this one have Kung Fu Panda. Yeah, maybe next time you buy for Alex kids. Maybe they like. Oh, maybe Kung Fu Panda, too long. 这个数字应该有功夫熊猫，结果没有出现。Maybe it is. Maybe you have to see. Yeah. 啊，功夫熊猫。That one is Madagascar, ba? My. This one.Yes, Madagascar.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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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ow cool! This is too good. This item. Hey, have you seen this? Wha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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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is is your favorite. Something with bug. This one is called Don't Touch My Baby. So cute！ 哎，我觉得这个地方大家应该会喜欢哦。如果你没有小朋友的话，就会和这位大哥一样，在这里黏住。这位大哥，香港也开了一间 Big C， 有哦。刚刚有人分享说，那间 Big C， 香港也开了。提醒大家，四门佛前有抢钱档，所以有去泰国的人，如果两到三人为一组，要看我们家的货，国家的货币要小心。对，没错，红小妹最近有一个诈骗就是这样，就是也不算诈骗，就是会抢你的钱，就会有那种中东人，然后呢就会跟你搭讪，跟你聊天，聊天聊完之后呢，他们就会跟你说，哎，所以你是从哪个国家来？然后假设你今天回答，哦，台湾 ，OK， 你今天回答台湾对不对？然后他就说，他就说，那我没有看过台湾的钱，你可以给我看一下吗？因为我下个礼拜刚好要去台湾，类似像这种鬼问题，你们知道吗？就是，然后，但因为台湾人很好心，因为我们就是很喜欢帮忙别人，所以就会说，哦 ，of course， 我就给你看。然后呢，他就说，哦 ，OK， 然后就神不知鬼不觉把你的钱给拿走。对，所以大家要小心。惨了，这手电筒好玩，也想要。月费要吗？月费要吗？这边有很多哎，在 Big C Egg 啊买，我觉得你可以来。但是我觉得应该除了这个地方，应该还蛮多地方有，就是每个 Big C 应该都有这种娃娃，就是玩具区，只是看可能进的货可能不太一样。希望台湾也能开一间 Big C， 但我觉得每个地方的超市都还蛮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台湾也开一间 BC， 有可能它的货会长得不太一样，可能只是品牌而已。希望台湾骗钱党出现蛮久，而且超黏人，真的很烦。哎，这看起来很好吃哎，你们大家喜欢吃巧克力加坚果吗？我超爱。哦，现在特价哎，好想买哦。哦，不行不行，我上次。买了很多巧克力，我还没吃。This one is collection. If you buy this, right? 对。And then you can get this. 哦，这是 collection， 哎，这是 special for Thailand 啊。Yes. 这个你们知道这个吗？这是泰国的这种拼图。如果你们大家知道这种
就是用纸然后下去拼一个房子的话，这个是泰国 version 的。然后你们知道这个吗？这是小青墙，它就是大秋千。这个秋千它是整棵大树把它砌成这个样子的，然后人的比例大概才这样子。然后早期的人呢，他们会用这个大秋千，是因为他们要祈福的时候用的，所以人会在上面这样荡荡荡，然后没有掉下来代表说哦今年会好运还是什么之类，愿望会成真。但是有谁有办法没有掉下来？你跟我讲，人才这么小哎、欸，但就是这就大，但是现在呢，这个活动已经被废除了，所以就留着大秋千在一个寺庙的前面，推荐大家可以去一下，附近有很多美食。我看很多人说遇到隧道要小心，对对对，真的要小心。遇到那种如果跟你闲聊，我觉得大家还是可以友善的回答，但是呢今天如果有一些特别的要求，就是说哎，你可以给我看你的钱包吗？你可以给我看你的钱吗？你可以给我看你刚刚买了什么吗？可以给我看你的袋子吗？什么之类的，千万不要理他们，就说哦不方便谢谢，对，就到这里就好了。这里感觉东西比较多，真的。嗨子旭晚上好。以前小时候会有一个零食好像也是跟这个一样，没错，哎，这个超好吃，我跟你们推荐啊。你阿瑞嘛绑眉臭嘴的时候用，但是我真的超爱这个。这个 nude 呢，它其实一包大概55，正常价格是55，然后一直到59。对，这个是比较大的。然后你们知道 Lisa 牙膏吗？ Lisa 牙膏就是这个同一个品牌的，这个是全部都是薄荷，但它的价格就比较贵，就这个价格。这是软糖吗？不是，它就有点像是，鲑鱼软，但是它皮比较厚。鲑鱼软，所以里面是液体嘛，你们把它想成凉糖的分子料理就是这样。所以这个超好吃，这个必买。然后我吃过各个口味，我推荐这个，而且你看卖超光的。 Oh my god， 我先买两盒起来，这个超好吃，这个买两盒。然后这哈密瓜，这是哈密瓜必买。然后这个是柠檬的样子，哦这是蜂蜜，蜂蜜还好普通。然后这个是草莓，草莓还蛮 OK 的，所以第一个就是这个，一、二，然后三，这个是就是你知道就薄荷了，然后这强力薄荷四，然后五综合，最后我才会来买这个蜂蜜，我真的很普通，真的推荐大家这个。Let's go, let's go. Oh, you are I also. I like this. Yeah, this one. This one is the melon. Mint.My melon, aloy my. Melon me. Chai, you don't know how aloy. Have kids stick over there, like. Oh, this, eh, 我不知道你们大家有没有在这边喝过这个。这个也是苏打，最近出了超多苏打水口味。这个是醒哈的牌子。哎，不对，对不起，这不是醒哈的。这是什么 Ginger L 的那个牌子？然后它有先有出不同口味的苏打，醒哈现在有出不同口味的苏打。啊，你看来啊，哎，这个是小红豆吗？看起来怎么那么像小红豆？哪来呢？哎，不是小红豆。哦，要买这个。有没有人要买这个？然后我帮你们代购，然后我就可以得到免费的，一个大一个小，就可以买到，就可以得到一个这个。玻璃瓶，玻璃哦，你们听到吗？其实我们家有蛮多这种赠品的，所以什么瓶瓶罐罐啊，我觉得大家可以不用买。你们如果有机会要来泰国住，有点长期的话，那你们需要买一些生活用品，我跟大家推荐就是，你们先到这边，先到 BC 来，然后看一下有没有东西有送赠品，然后先把这些东西记下来。假设说刚刚的那个杯子嘛，你们就不用买杯子了。对吧？然后它有时候会有什么洗衣篮也会有，就是去买洗衣精，可能买多少就会送一个洗衣篮，类似像这样子。哈密瓜口会有很重的哈味吗？哈密瓜味道会有，但是哈味应该还好。这是软糖，哎，这个回答过。戴口罩有没有帮助？看不出来是外国人。戴口罩看不出来是外国人，什么意思？有时候可以从他们讲话就可以知道是不是外国人啊、哦！你看他们就会有这种背包包，有没有？但是大家真的认
要慎选，因为有些材质不是很好，所以要看一下。他们现场其实他们有时候这里就会摆赠品，你们就可以看。哦，在这里，这里行李箱。那这个，它这个也还 OK。如果是那种在泰国，那是它的袋子，袋子比较薄。可能349吧。For makeup, for what? For which product?哦，这个你要得到袋子的话，你就是买上面以上所有的产品，只要到达349就送袋子，到达2500就送行李箱，就这样。那你们可以自己去看啊，看说什么样好。你看这边就有送完了，这是这种会破掉的哦，所以大家也要小心，要检查一下品质好不好。就是通常都是这种赠品还蛮多的，在泰国真的，你们大家如果要来这边长期居住，然后又不是很多人，就是可能一个人或两个人的话呢，先到 BC 来逛一下，看有没有赠品。你看杰克又疯狂了。哦，杰克说这个是100了，然后买299就有一个碗，但我们家碗已经太多了。But Dina, because we don't have size near.嗯，我怕我把它弄坏。We only one go pour now, just one. 白地瓜。哦，白地瓜。OK， 杰克说不买。哎 ，Super Con Martini， Martini Miguel 呢？然后你看，如果你今天需要杯子，看这边就有杯子，是不是很棒 ？This one， 你看，杰克又来了。他就会送，就是你看这边又有一个，对不对？就这样子，所以你真的UCC 这个我们喝的来不吧，土掏来。我们最近买的咖啡机，如果大家有看到的话，然后我们发现这个牌子的比这个牌子的好喝，所以大家可以买这个牌子，我觉得很好喝。安妮可还没可以进啊，有可以进啊。安妮开摩了呀，安妮开来。This one is 50% off. So people buy a lot. 这里就是有胶囊咖啡补充，如果你们今天喝星巴克，也可以在这边买。胶囊咖啡蛮不错，我也是觉得很方便啊。杰克喜欢给他买，他也要。New product. 新的，没有卡路里的糖，非常好。哎，这个还不错，这个还不错。泰国零食业超竞争，真的，帅哥美女晚上好，嗨嗨 ，Chong San Tan， 胶囊咖啡蛮不错，对我也是觉得很方便，我现在都不用滤泡式了，我就用这个，又方便，然后放冰块就可以直接喝。你看这里有一个杯子，应该是一样的。哦，另外一个，哎，这是保温瓶，可以外带的。再买安妮可叫个啊，哦，假扮带。Yes. 哦，这个很微。Oh, this one is salt. No, this is sugar. 啊，这是 sugar. 哇，这个是糖哎，你们想象得到吗？这是糖，这个是糖。Oh my god, 好高级哦。这有各个糖。哦，我想跟你们推荐这个。这个是棕榈糖。如果有人想要买什么泰国的糖啊、椰糖，可以买这个。这个是。液体的，所以它没有放很多，你们知道那种白糖在里面，因为通常那种硬块啊，你会看到外面椰糖那种硬块就是放很多白糖在里面，所以它才是那种硬硬的。但事实上棕榈糖是这种有点粘稠的，放在冷冻库它也是有点硬硬的粘稠。你们知道那一种，不是那种一块的。尤斯阿莱 ，I want to buy that one。哎呀，是 ，Why？Why you don't let me buy it? Okay. Coconut. This one. 又来，杰克又来。299 You can get back. 这里还有袋子，所以你买299就有送袋子。But no bag yet. 但是这边没有袋子哦。对，赠品的话呢，大家要看他们以现场为主，虽然它这没有标。但是呢，如果现场没有袋子的话，代表说他就是没有这个赠品，已经被领完了。你叫店员生，他们也生不出来给你，所以
这个时候大家真的要那个，你懂吗？先看一下，然后这个，然后你们在采买的时候呢，要连赠品一起拿，就像我们这样子。然后所以他在结账的时候他会看 OK 你买这个有没有到这个赠品 OK free， 他还是会刷条码，但是会标示说这个是赠品，这很重要。所以你们在买的时候一定要连赠品一起拿，拿完之后再一起去结账，通常是这样。然后是啊，我们上次去喝了那个这个 Twinning 的，喝了樱花樱花啊，菜菜菜，白麦是 Twinning TWG。哎，岳飞如果要找绿茶的话，可以来这边。你看哦，它是2个429，超划算。而且它是 Mint Paper， 就是我很喜欢的，有那个薄荷绿茶，我觉得很香，这个推荐。然后它有不同牌子啊，这些其实都蛮好吃。嗨，微趴微，晚上好，我是妈妈手机打字直播。祝福大家 Ellie 杰克与大家幸福快乐平安无恙，一切顺心，快乐没烦恼。谢谢 Vipawi。 Hello 荣哥，宝贝果冻生活寄去，晚上好。西芬利还有打泡猪的调味料，自己在家买泰 Basil 就可以吃了，很想念泰国，可以买，可以哦，可以，完全可以买。 Last time people want to enjoy 哦，这个的话，如果你们在这边常住的话，感冒的话，可以买这个截图起来。这个是姜茶，这是姜茶，大家可以买。然后这个你们知道吗？这个是另外一种叫手指姜，它不算姜，就是泰国人相信它可以防 COVID， 所以有些人会喝这个强身健体。它就长这个手指形状，它就长一球这样子。你也平安健康快乐哦，纯如也祝维排维平安健康快乐。岳飞说我今天在泰国买了一大盒，很好很好，非常好，我觉得。然后这边有各式各样的果酱，我最近超喜欢吃。Money, we have to buy waffle. My have to put with sugar syrup. Then my cousin buy. Yeah. No pancake. Oh, pancake. 这个也超好吃。哦，我最近很喜欢吃这种食品。No, you have to buy in the bread area. Okay. Okay. 哦，这个看起来也不错哎。Julie。哦，来来来，零食区，大家最喜欢的零食区，这个好吃，烤肉很像鳕，还鳕鱼香丝，我怀疑是同一间企业，同一个品牌。贝海，哦，这个是山竹。You when you buy, you have to buy the whole. This one is just a piece, maybe. Not good. Yeah. 最近如果你们大家有来的话呢，跟你们大家推荐山竹的水果干，因为他们现在呢。而且你们可以买一整块的，不要买这种小块的。大家在商场有时候可以看到那种特别卖纪念品的商场，应该会看到一整颗的那种水果干，山竹的一定要买，因为超好吃。而且山竹水果干它算是稀有商品，它多稀有你们知道吗？因为今年产很多山竹，所以呢很多厂商他们山竹也卖的没那么快，所以就等于说他们果农会把它卖给一些做冷冻的、做那个真空的水果干的厂商，所以今年很多山竹的水果干，你们要买。This one, they do. 这乐事。前的坑是白累累啊。This one is Mexico. 嗯。Last time is Taiwan. 哦，他们有不同的。乐事有出不同的商品，这是墨西哥，之前是台湾。Why I hear like a 风斗男吧 ？From the machine. Oh. This one is a new. It's called chili paste and cheese. 哦，这是新的，这是用红辣椒酱加起司，叫做 pig 跑 cheese， 这个就是 pig 跑，泰国口味新的乐事。好久没看到 Jack 了，给你看一下，看个够。OK， 最近有好的零食，刚好在介绍你来，刚刚好。Cyrus， 所以说我觉得泰国防蚊虫用品很，防蚊用品很好用，沙瓦米花生也很棒，真的也很棒。
然后现在冬阴功口味超好吃，好久没看杰克，大家其实还算不错，不错。那是只是原我真的太无聊，岳飞你要多试试别种，这里有100种让你选择，岳飞。多试几种，多试几种。They put every seed they can find. 哇，这是 mix 起司口味的 chips。哦，chips。哇，这个也是 mix 不同口味的。哇，欸，这个很酷哎，这不同起司，这个我很有兴趣。这个如果喜欢吃洋芋片的朋友的话，我觉得送礼啊，送给对方这种买这种零食罐，看起来也蛮高级的，有没有？然后里面又是不同的起司，然后限定 Lays 有买到，还不错，哎，真的还不错。泰国有什么特别口味？刚刚那个 Pick 桃就是新的，还不错。我怕说打出来字有点怪怪，那是因为我妈注音只能用拼音打字，没有注音版本，我已经努力找繁体字了，谢谢威帕威。但你可以打简体字啊，如果你喜欢的话，因为那个我们都看得懂。哦，收音收音收音，这里有软糖系列，呜，安妮阿罗呀 ，this one this brand， 觉得说这个牌子好吃哎。哦，哈利波，只有这个。Have, you have this one. 要买哈利波，大家一定要。From German. 要找这个德国来的这个字。Yeah, if not have. 如果没有的话，就是泰国制造，所以你会觉得很便宜。They produce in Turkey. 对。Different country. 土耳其制造。这是土耳其。Made in Turkey. 对，土耳其制造。米泰兰对哎。My, in Thailand we got made in Turkey. But the real one, I have this.哦，反正真实。Made in German. OK， 德国的是这个，你们要看这个字啊。如果你们一般没有看到字的，就是土耳其。土耳其的话就比较。Sumterland。Sumterland， 土耳其的话就比较硬一点点，没有那么香。推荐德国的，难怪就是德国好吃。And we see another place. OK.哦，太多人！你们看到刚刚那个人潮很恐怖。OK， 感觉回去之前要扫一箱零食回去，可以哦。谢谢春如，非常感谢你。OK， 不劳辛苦了。哎，你提到带团会有打算吗？啊，上次有提到带团，没有哦，因为通常如果你们大家有想，如果你们大家有想要就是旅游，然后来这边怕语言不通的话呢，我这边有导游可以介绍给大家，所以你们可以私讯我，然后就是有导游，因为其实外国人在这边，我们外国人在这边是不能带团的，对，因为我们外国人在泰国有33个职业不能做，然后导游就是其中之一。所以就是我不能接团 ，sorry 大家。但是我可以介绍泰国会讲中文，然后有导游证的导游会讲中文的给大家。像我上次跟普吉岛的导游小雨他也是中文讲。月费23×2两二的公斤，哎还不错，所以你有46公斤。这节课的最爱。Popcorn。This one you know, Yue Yue go buy you the new popcorn, but today I'm going to show you, but you... Okay, 导游如何计价要看，不一定，但是通常的话是不超时的话一般是3500。但是有时候看哦，假设导游现在很多人请，对吧？他们有时候会加价，他们自己加价，我就是直接报价而已。对，就是有认识的姐姐这样子，也不是姐姐，我年纪很大，所以有认识的妹妹，认识的泰国导游妹妹。好啦，如果大家要找导游啊，会讲中文啊，可以计价，可以跟我说。杰克哦，没米劳哦，反正这是泰国零食啊，这个很好吃，杰克最爱。你阿罗哎，菜爱锅炉，杰克一定要推荐这个，又来 ，Oh my god！ 我不知道他要买几包，很烦。我们家堆满满就是这个，
很恐怖，很恐怖。这个也好吃，这是起司，泰国人最爱。啊，起司好可爱！这个杰克最爱，还有这个，但是我不会告诉杰克说，哎，这里有哦，又很恐怖。哎 ，Maggie 又是啊，泥巴。I'm use my this one is 穷铺啊。没有 ，too expensive。OK， 杰克说太贵，他不买。太贵的东西他不买，杰克非常的务实。这有一个新加坡来的，非常贵。哦，这是粉红盐 ，salt is alloy 呢 ？salt is alloy 瓜。Hello， 盐巴比较好吃吧？盐味的爆米花比较好吃吧？没有人有意见吧？真的，啊、你看嘞。哦，这个80泰铢。If you buy this, you have chance to get it. 这间大西人很少，真的、啊。没有，刚刚人很多，我现在很紧张。现在很多人在买那个。哎，我跟你们说醒哈，就这个、啊，这个也是做苏打水，然后做不同口味的。你看啊，这是橘子。哦，你看，你看，连这个都送，很夸张。I think it's the same brand. Eat together is.你买两个这个，得到一瓶这个。OK， 给杰克。哎，这个好可爱啊，有不同的大象，然后这是蜜蜂，咦，太可爱了吧！我们来看一下调料。哦，这个泡面区。哦，这个岳飞，你现在真的需要来逛一下 Big C。他买1 pack you get 1 Thai、so、1 pack 哦、oh, 里面有应该有4包吧1 2 3 4哦、oh, 里面有5包 but inside have half pack 5 pack yes but anyway 你得到4颗蛋是不是很夸张 this is good 1:1 耶买一送一而且买泡面送蛋太夸张了 another one is me 哦、oh, 然后还有这个诶这煮饭锅耶这也是 this one is for oh my god好夸张！如果大家有在这边想要来读语言学校，就是那种，不是到非常长期，就大概一年左右的话呢，找不到锅子还是什么的话，先来 Big C 这边逛一下，先看有没有你需要的赠品，之后再去买，再去二手商店买其他的，我觉得都很方便。这个很棒，我剩一个月飞，你先来买吧。这个你应该用得到，月飞。哎，马提尼买，有那南丁奶，南丁买来来，爸爸。接下来是进到这个调料区，哇！我跟大家说，这里又是另外一个天堂。哦，你们知道在 sugar, only sugar 对对。哦，你们知道在泰国吃饭会有那个佐料在旁边吗？他们就会这样子包一包一包的。这个他们就是 Big C 就卖这样子，给你带回去。这个是给泰国人，杰克说去台湾他要带这个，因为台湾的口味对泰国来说是有点没有味道的。然后跟大家推荐手标牌的胡椒，手标牌胡椒啊、哦，这个杰克说这个吃起来像凯诺，凯诺就是坏掉的蛋的味道，放菜这个我们不会吃，所以我们不知道。然后上次我朋友买一个，我觉得非常哎，这 Anika 啦 ，this seasoning so special 呢 ？Steak for steak grill。Then when you do steak, you do them already mixed for you. Have salt, have anything. 我已经买了胡椒粉，那个真的好香，好辣，是吗？请问 Ellie 在哪个捷运站附近？我在 Egamai 附近的 Big C 伊卡麦。This one very good. Put in the soup. 哦，这个的话大家可以买回去放在你的汤里面，非常好。Milky. 菜或者这种牌子也可以啊，这个牌子也是可以。杰克都用这个，这个也是新包装。然后你们买绿咖喱啊，像这种绿咖喱粉，对不对？需要加椰奶，对吧？这椰奶吗？等一下哦，这是椰奶粉，然后这是椰奶本人，是这里。
然后这是不同的胡椒。上次我朋友买了一个 红色胡椒，说那个是在台这里买很便宜，但我现在找不到，也应该也是一个稀有产品嘛，我在想。嗯，哦，这是粉红盐诶。This one 呢？佛蒙特咖喱。Apple and chai. This one 台湾国民。这个是猪咖喱蟹的粉。啊你啊你啊你，这个是烤米粉哦，这个很棒哎。This one 可靠宽啊，这个跟大家说回去加在你的肉上面，对，会增加一个脆感。哎，这个我非常推荐，叫烤米粉，我现在才知道烤米粉，大家记得烤米粉。哎，这个真的很好，东北料理，你们如果大家有吃那个口母样，就是那个猪颈肉的话呢，或是有一些羊，那个叫 lap 就是东北的凉拌的话，他们都会放这个。哦，对，杰克说，你说按赞 ，Supercon， 你说按赞，杰克最爱又来了。这里有红毛丹的拉布坦，拉布坦，拉布坦。拉布坦。How would you feel difficult to eat you by like this? Very good. Very good. And here I have this one. 这个是什么？蓝牙。哦。好的 ，OK， 这个是。这龙眼 ，Oh my god， 我好难想。Yeah, I might die 吧。I feel 我看不到，我看不太到。龙眼，龙眼。龙眼 in the syrup water。糖水龙眼 ，OK。因为我现在眼睛有点蒙布了，看不太到东西，好烦。晚安。Put in the fridge。Put in the fridge。加了。哦，这个900啊，哦，现在900了。我们要买到1300。900。OK。这个跟大家推荐啦，反正就这个米粉，大家不要忘记买烤米粉。然后这个是哦，如果你们大家煮打泡的话，我朋友跟我，我上次有买给我朋友，现在买五送一。我上次有买给我朋友这个，他说呢，只炒肉的时候加一点点进去就超好吃。哦，按照他的比例加了，大家可能放一点点60ml 的粉。Of water, sorry, sorry, 60ml 的水。它这边有英文啊，大家可以看一下煮法。但是这个蛮好吃的，我朋友上次有买。然后我说的那个口母样就是这个，他们会在上面撒上那个烤米粉，然后就这样，让它有点点缀，咬起来就会脆脆的。它其实就是米，把它弄干之后呢，再拿去搅拌变成粉末。This one have meal. Oh. This one for suki and cake.哦，这个是泰国的 Suki， 就是汤清汤，专门做火锅的。They have new. Have new? Yes, never have this before. Try. How about this? This one 可来啊？这是什么？我也没看过，第一次。From another country. 哦，这是另外一个国家的，不知道是什么进口的东西。有人知道可以告诉我。然后对鸡汤就是这个之前就有了啦，看有没有特别的鸡汤。哦，这是做沙布的哦，现在也是出这种。其实泰国人，你们看他最近有蛮多人在创业，然后他们就会卖这种汤底或是蘸料，然后把它小包装拿去卖，然后卖得好的话呢，他们就会去看看可不可以。就是弄包装工厂，然后注册，然后看可不可以在一些地方上架，像 Big C 啊之类的，就蛮多人最近都是这样子，很猛不？真的眼睛很猛不？马上截图，请问有好吃的榴莲干吗？有，等带你去看，请稍等啊 ，Kara， 这个超方便，真的，冬阴功快必买哦。对 ，Money 阿奇说，还有冬阴功，给大家看一下冬阴功，冬阴功汤块哦，这个 ，This one 啊 ，for 冬阴，切 for 汤冬阴 soup， 这个很微，
如果你们大家喜欢冬阴功的话呢，这个可以买。又来了，你们看，杰克刚刚发现什么新大陆？又免费的 Big， 这个应该是装什么衣服的？他去找了，他去找正品，他现在找。通常正品会在这几区，因为他体积比较大嘛，所以就是要出来看一下他在哪一个。妈咪，没有，那可能就是没了。不然的话，就是要拿着那个东西，然后去问柜台先，哎，说这个有赠品哦，你们一定要先问。如果没有先问的话呢，你们结账完走出去，一切都太迟了。他们就可能会跟你说，哦，不好意思，我们没赠品这样子，所以你们就可以考虑，对你懂我的意思。但是一般人不会想那个啦，所以你们要先问。对，这里是进口区。进口区，因为这个是很高品质的，所以他们都要做这种 exclusive， 这么尊贵吗？ This one is coffee remove caffeine。哦，这是没有咖啡因的咖啡，这是日本进口。哦，这里都是进口的，进口就比较。这里就没有了，这里就还普通，就是跟那边是一样的。米亚来，有还有没有什么？哦，这个我也喜欢。Chocolate and cherry。10，179。OK， 10。这是什么？恐龙软糖。恐龙软糖。哦，我通常都会买这个安妮阿罗吗？这个也好吃，但这个要215。但你今天真的喜欢吃巧克力，我很爱吃巧克力，所以这个我必买。但我今天发现其他的，所以我就先买这个。请问大要怎么偷了？这么大要怎么偷了？我也不知道。嗯。Sometimes the grab is too hard。 哦，对，大家要注意一下，如果你们喜欢吃像这种 cereal 的话呢，里面假设你有发现那个葡萄啊的话，要小心，因为有时候葡萄太硬，你可能咬不动。Ellie 当初指 Sugar Peace 是什么？这样念吗？苏打水是引进品牌，而醒哈苏打水是泰国品牌。醒哈苏打水橙色那一罐好喝推荐，我也是很喜欢那一罐。维卡比，我们有志一同。看一下。This cookie 啊。嗯，哦，这个饼干。This cookie you put in the milk。嗯。这个饼干放。With the cereal。这个饼干放进牛奶里面，然后跟 cereal 一起吃，很好吃，但是很胖。大家，哎 ，this one 够那怂仔骂了。我真的很喜欢巧克力配坚果，然后每次杰克都一直阻止我买这种东西，为什么？这个超好吃哎，有人吃过吗？快点，这个看起来很棒哎，这是它是不是有加 mint 对吧？这也是进口哎，哇，这看起来很厉害哎，我把 jumbo 现在。看不太到哦，但是它是牛奶，我有看到这个 ，Olay， 它是牛奶的意思，所以这个应该会有点微甜。这里就是 Big C 的进口区，就大家不一定要在这边买啦，但是就是你们可以去泰国那一区买，但是呢，就是看你们有没有喜欢的，可以顺便带走这样子。哎，这是新的 pasta， 新 very small and。And bread. Wow, how to eat? Pasta. Freshta. Oh, this is called freshta. Pasta. Pasta. It's do very fast, like 3 minutes, 4 minutes. Oh, oh, because oh, 我知道为什么，因为 pasta 通常都要煮很久，但是这个三分钟就煮了，很快就软，所以会有这个尺寸。OK， 一个假丑霸的概念。Couscous.What is a couscous mean? Like cow. Oh, this is fun. Some countries they're difficult to find rice, so they eat like this. 杰克说有些国家他们很难买到米，所以他们就会买这种米。Yeah, it's called grain. 对，哦，就是很像麦这样子的。Couscous. 然后这个，
这是也是 mash potato， 就是马铃薯泥。然后外国人其实在这边也可以生活得很好。我说的是真的老外。It's a cheese, and then you dip. 哦，这是起司本人。然后你可以把任何东西加进起司里面。Tapaco, right? Eat with tapaco. No, eat with the Doritos. 哦 ，Doritos， 然后 tapaco 可啥嘞？tapaco 是 chili。哦 ，chili。这里就是橄榄。If you feel lonely, you can see the skin of here. 杰克说，如果你觉得无聊的话呢，孤单的话，你可以看他的那个黄瓜的皮。Why? This looks 很浓的呀。他说看这个皮感觉很有趣， yeah. 看那个疙瘩，密集恐惧症是不是？嗯，We go to see some palamai. Oh, this one is for my 阿妈的呀。甜菜哦，红色的 cabbage。我真的喜欢你开心果，我之前开心果都觉得还好，但有一个年纪了之后，我超爱吃开心果。Let's go to see the palamai hang 啊，跟大家介绍水果干。如果一般呢，在 Big C 除了我们刚刚去的零食区之外，一定会有这一区。这一区就是卖一些仔爹纪念品、仔爹的东西。你们看看这里包装不是很漂亮，但是呢，就是当地产品，然后价格也会比较便宜一些些，像是这种。杰克喜欢这个。This one is milk. 对 ，milk， 对，还拼错。这个好吃。No. 卖哦 ，this one 阿罗伊呢 ？For sweet 啊。杰克觉得还好，好啦，我喜欢，杰克不喜欢。这个好吃，芒果干，你们在这边就会看到。啊，尼克 banana， 哦，这个也很好吃，这是香蕉甜的，有点像是地瓜蜜饯，有没有做硬的那种感觉？但是它是用香蕉在做，它就是这种口感，有很多。然后跟你们介绍我们最喜欢吃的榴莲干在哪里？我看一下。OK， 然后杰克说，哦，这边有果干，陈皮。陈皮就是就这里，他们有卖还蛮多这种果干。来，我来跟大家介绍，在 Many Way。哦，这里是另外一种哦，它可能在前面那一区。哎，在哪里啊？哪一区？为什么我看不到？我要把珠蒙布啊，把珠蒙布就看不太到。哦，这个杰克喜欢那种很小的吐司，大概这么小的吐司，它长这样。他说从大变小，没有啦，他本身就长那么小。啊，这个也很好吃，就是泰国人喜欢吃有点脆脆的，然后可以咬的东西，所以他们出很多这种小饼干啊，还有米饼，他们也蛮喜欢吃的。泰国人喜欢吃这种，然后你看这种很比较传统的，上面是放肉松，这种大家就不能带回家，但是可以带这种。然后还有一种我也还蛮推荐的，之前有朋友有请我买过这个，这种很好吃，它也是米饼，但是它上面是坚果，就是这样子。很喜欢那种米饼肉松，可是不能带回台湾，真的很可惜。接下来这里就是菜区，所以在 BC 很方便一件事是，他们有时候有这种起司，因为他们外国人很多嘛，对，他们就有起司，各种不同种类的起司。Basic pork。土呢 ？Basic pork。Basic pork。Yeah。哦，菜他们土这样，这好便宜哦，为什么 ？So cheese 没很干。But this one 阿罗伊吗 ？This one 在讲卖阿罗伊呢。我喜欢吃的没有在这边。Yeah. Oh, is this one? There is one that eat with the wire. Aloy. The biscuit. Yes, I know. Inside, in the middle is lim lim, right? Yes. Yeah, I also. Is it looks like this? Ah, should be this one. I don't know how to choose. It should be this one. 杰克说他不会选，他走了。很多种啊，大家喜欢吃起司控的话，这边可以买到不同的起司。Looks like have the, I like inside.哦，这个是很像发霉蓝起司吧？哎，你喜欢吃什么起司吗？我其实我不太吃不太懂。
Hamburger 炸猪皮也很吃。对，这哦，这是水果的那种起司。Blueberry。哦，那怂仔嘛，很有趣哎。姐姐喜欢逛卖场，对。吴法威说靠跨甘草糯米碎，用糯米去跟香茅、柠檬草，尤其甘草，然后拿甘草糯米去搅拌研磨。哦，对他们应该是研磨，他们就是用那个一个锥子还是杵，就把它打碎这样子。炸猪皮也好吃，可惜不能带，真的。哦，这个杰克让我真很惊讶，他喜欢吃这个。对，这个我超惊讶，杰克不喜欢吃这个哦，他说这个很臭 ，no。他说这个好。有一次我们烤肉的时候，他说他要买这个，我说哈，你有吃过吗？因为我觉得杰克不吃菜，他说有，他很喜欢吃这个，我说 OK， 我妈买了，我杰克，我妈买了这两个，这个中间就给别人，他只吃这两个。我先生就是这样挑嘴。哎、欸，啊，我看到榴莲干了，等一下啊，我们还有一区。这个好吃，这是热狗。喜欢吃垃圾食物的，这边也是大家的天下，不是垃圾食物，对不起，我的错，我不应该说这个，因为我这个就是那种加工食品，喜欢吃加工食品的话，就是可以买这种。这个的话，杰克很喜欢吃这种加工食品。我一开始来的时候，我一开始想说，哈，加工食品感觉很多有的没的，但我后来也是爱上。This one, if you know how to cook, is a lot. 对，这个的话，如果你知道怎么煮的话，也还很好。我很喜欢买这个藜麦，藜麦，这个是藜麦，很便宜。我之前会煮这个来吃。对，黑色的这个我之前会煮，真的，我觉得非常好。This is called super food. Super food, 营养非常好。还是我现在开始在煮饭。Okay, I buy one. Yeah, this one is put in the water. 是感觉要很难煮哦。这个是那个西牙西牙子，这边都买得到，就是这个价格。炸猪婆说过菲律宾的很好吃，哎、like 欸，真的。Insect. 对，这个杰克说看起来像虫虫。Looks like bugs. 对，你喜欢 Lotus 还是 Big C？ 我觉得我比较喜欢逛 Big C， 因为 Lotus 它，因为在 Egamai 附近有一间 Lotus 在 Angnu， 那一间 Lotus 比较低一点点，我觉得它的逛起来没有那么好逛。但是，哎，不会啊，那间也蛮好逛的。哎，我也不知道，很难选现在。哦，这个是三组。Next time maybe show a little more. 对。烤米粉是面粉吗？不是，它是糯米粉，去烘焙过吧，对不对？无排位。干炒过，然后再用柠檬草一起干炒，然后再拿去捣碎。不是挑嘴，是有原则，只吃自己想吃的东西。没错，炸猪皮我吃 OK， 猪皮台湾东南亚商店有卖，不要自己买。哦，对对对，真的不要自己买。没有。哇，这是新的黄金火龙果。哎 ，think this one， 购买猛干呢？这个好红。哦，这是台湾的那一种，里面有红色的，但我们的外面看起来就是不是这种样子的，对吧？我记得长的是这样子，但是里面是红色的，但是这边是长黄色，这个好酷哎！然后我今天知道怎么挑火龙果，你们知道怎么挑火龙果吗？就是你要摸这个表皮，就是没有那么饱满的，因为火龙果如果越熟的话，它的皮就会越皱。越皱，然后里面的皮就会越薄，所以你要挑薄的，就是它越熟，所以越好吃。跟我们分享，这感觉都很 OK 耶，这个感觉蛮 OK 的。哦，这个有一点点，你看这个就很饱满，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到啊，反正它就是饱满，这也是蛮饱满的，这个就还不行。但是我刚刚挑的这颗，我觉得就可以，这颗感觉蛮薄的。杰克消失哦，这是 ，Money， Can you come here？ 上次我妈买了这个，超好吃。大家要买榴莲干，要买。如果你们喜欢吃纯榴莲干，就是这种的话，建议大家大包大块的最好吃。这种是最好吃，这是冷干燥的榴莲干，最好吃。I need the best。This is big. Chai is the best. 是最好吃。然后你看山竹干，就是我跟大家说山竹干。
I want to show they have mangkuda can show outside, but 没米啊。Yeah, 没米。这是比较大的，这个超好吃，推荐。他们摆很多，就大家都会买。Yum。Do you think sitting or this one? Or this one mix? I think mix. Or sitting. Sitting or spoon on the mic. Oh. What do you do? Help me to put it back. I'm going to put it back to see another. This hang. Hey, give me a kind shot. Would you talk to either? This is Tiger with the boot out and shot. Uncle, I don't know. Yeah, shot. This is a pool. And MV Apple ใหญ่มาก1ลูก80 1ลูก100一颗快100块 from New Zealand from USA 哦他说一定要买从纽西兰和 USA 来的才会好吃哦这个是木瓜欸中国木瓜圆圆的木瓜没可以吃了菜他说没有吃过圆圆的 Les Malado Les Malado好可爱哟、哦、Why is this shape? I don't know. It looks like 西瓜呢。哦，这就是做靠鸟芒芒的芒芒，大家可以截图。这是特别做芒果糯米饭的芒果，就是长这样子的。泰国有很多种芒果，所以他们有特别做甜点的芒果，还有可以吃的芒果，还有吃可以沾的芒果。所以这三种芒果都，这很多种芒果都长得不太一样，所以。泰国有很多种，市面上买到很多。你看来，哦，这是桃子。Donut peach， 好可爱哦！这是甜甜圈，甜甜圈的桃子，好神奇哦！这是泰国水果，哦，这个梨子长得好像也很不圆啊。哦，它是圆的，是圆的。我都开始质疑我的眼睛看到什么。他很开心哎、欸，那叫番桃，好胖木瓜。Rich. 啊，对。Very long. Rich what? Witch. Witch. 女巫葡萄，都长得像手指这样子， This、一整串都长长的这样子。In English, it's a moon. 哦，它叫 moon drop， 英文就叫这个。Moon drop. Donut. Donut peach. 这是 donut peach。很可爱最近泰国麝香葡萄开始卖了价格很可以麝香葡萄它有分如果是台大陆跟有中国跟韩国进口的话会比较便宜然后如果是一样日本进口的话还是很贵因为你看那个 Donkey 的就超贵这里给大家看一下有没有那个大颗的就像这种啊，这种一颗一颗的啊，变成这样子了就不要买，买一整颗的，一整颗的好吃。哦，拜奶。哦，在这里。哇，这个是草莓，哎，草莓。This one is so amazing。哦，大家要买这种。而且这三个都好吃，这是芒果、山竹跟，然后跟这个是榴莲，这三种都是很好品质。哦，这个 pack 非常好哎，如果你们大家要买这个 pack， 直接买下去，这个是好吃的，这个是很特别的。然后芒果这个干的芒果，不是，对，它也是直接抽干哦，它不是那种蜜饯芒果，不是那一种，它就是做处理方式是一样的。这三个是非常好的一个组合哦。This one is only for season。对，这个非常的 rare， 非常的稀有。这个推荐大家。I will put in the cereal。啊，什么呀？这个好可爱哦，好棒哦。啊，有时觉得说太贵，他不买。但是它的草莓很大颗哎。哦，这个是全部都是三组，869，菜。If only trees。哦，哇，哇，
真的推荐啊，这个一包就是这个价格，这个价格我觉得是蛮贵的啦，但是真的很稀有，所以你们大家可以买买看。然后这是榴莲，榴莲小块的，这个也是蛮好吃的，但是呢我比较建议大家 You send this to Taiwan。 如果这个呢大家可以买比较大片的，这个是好吃的，很微，这个最好吃的，一定要买大片的。这些都可以带回台湾吗？可以可以，只要猪肉不能带，然后大麻不能带哦，大家。那啦 ，Melody， 哦，读 ID 没？最后带大家逛一下冰淇淋区，然后我们要结账了。你要来赢没？没，你要来 pizza 的，没有什么特别的。Only have this one。等我。等我，没你要来 pizza。没有特别，我们换下一个柜。啊？新的麦。How do you know？ 下一款来。哦，没猜 ，I mean pizza for Thailand。你买有没有特别的想要推荐给你们的？那小麦米呢 ？This one is Bibble。哦，这个是 Bibble， 这是软糖。软糖冰淇淋。And yogurt。哦，还有 yogurt 一起。Yeah. 还会说 ，This is special. It's Milo and then have sauce. Contains new milk 吗 ？Milo 加炼乳哎、欸，这个好吃，推荐。三种组合带回台湾 ，OK， 可以可以，这三种完全没问题。肉松脆米饼，它有念靠档，谢谢 Weapon V， 对，它就是念靠档。喏，老切冰吧，谁聊呢？我来切。通常我跟你说，大家我们逛 BC 也是这样，有听你？我们都会把车子放在一个莫名其妙的地方。排队啦！哎，米盘散吧，米盘散没啊？疼了，买1300回馈100，现在排队中。泰冰淇淋泰国也便宜吗？台湾都450。有哈根达斯蛮便宜的，上次小老板就买了一大盒自己吃。这是天竺鼠 T 恤，天竺鼠，天竺鼠 T 恤 ，OK 吗？要买的话也可以私讯我们哦。等吧，这个要再 check 一次，我要排队。哇，你看大家买超多这个芒果，大家都买芒果，他们不知道是榴莲超好吃。杰克这一天子热卖中，各款式都有，没错没错，尺寸什么都有，从 S 到 XL 都有。谢谢 C 麦麦推荐。杰克到哪了？哦对，然后跟大家说，如果你们大家要买药的话，有些人可能有这个需求，会觉得可能哦 Big C 可以买到药。这个 Big C 附近都会有这个药局，反正就在 Big C 里面啊。然后这个药局里面就会有很多种，你们买得到什么鸭兜吗？有的没有的都会在里面。这是哪里 ？Big C， Big C 爱干嘛？整个消失哎、欸，没有人来帮我付款，怎么办？怎么办呢？哦哦，我去蒙古。哦，这是刚刚有人想要看的内衣，在也在前面那一区。这也是手标牌，前面手标牌。哦，杰克回来了，你买疼没？哎 ，this one you buy some。哦，杰克又多拿一个，他说三个两。三个比较便宜，三个可以拿两个杯子。Dark chocolate。结账了，十桶对吗？你、啊、
Which one you like? You want chocolate, right? I want chocolate. 哇，巧克力在这里，这次换给我了，好感动。准高，准高。刚好配你们的咖啡杯，没错，没错。结账，结账。很棒，大家，我们直播了100分钟。哎，这个袋子也太可爱了吧！这袋子也太可爱了吧！喂 ，Look this one. You can you see this one? Cute 车眉。哎，你卖多少来？都要多少？哦，你可以叫他先看有没有1300。Can you tell me the Annie 多少？桶多少？桶比19吧。19。哦，没 ，I think we can replace。哦 ，no。这个19泰铢。再泡没？那叫泡呢？没有。这个底很宽啊，可以装很多东西。You are my leg, man. Or you are 水 That one 水 I need 滴管哦，这个比较好。OK, Anika. 这个比较好，因为它是那种不织布环保，环保袋。现在大家到 BC 没有袋子了，大家有啦有啦，有袋子在这里。但是呢，要钱，这个也是要钱，但是买这种就是保护地球。อันนี้เท่าไหร่คะอ๋อ22อันนั้น19อันนี้22โอเคอะไรก็ได้อันนี้1500ลดได้ไหมลดได้ไหมอ๋อ deduct directly โอเค所以它是直接扣100ขอบคุณค่ะ在装，我放这边就会有人收了。哦，杰克很开心，够装，你看，结束，你看他轻松的，因为我们买的也没有很重，所以就还蛮轻松的。OK， 苏克曼蒂尼。啊，今天 BC 逛街，我觉得蛮好玩的，大家。Can you come here? 蓝鸡放在前面这边。给你们。这样呢？这里呗。好了，大家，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 Big C 直播，希望大家跟我们一样买得很开心啊。那今天又是周日，希望大家明天新的礼拜开心，工作顺利，上班顺利。上课顺利，好，那就是这样啦。那今天主播到这里，大家晚安，886881，晚安。我喜欢超市，每次都花很多时间跟钱，真的、哦。你看一个晚上，不知道你们大家这一次直播最喜欢的商品，还是你们平常在冰冰最喜欢买的商品是什么呢？底下留言再告诉我喽。拜拜，大家晚安。好来。晚安，余生晚安。晚安，你好，谢谢。按赞。按赞。Please help to press like。帮我们按赞哦，大家晚安。等等回放再截图，可以可以可以，大家有喜欢的东西也可以截图哦，真的可以非常推荐。好啦，大家拜拜。